经过我们刚刚的那个规的画图哈，我们做了三个零件，一个01、02、03，然后我们并且在这当中，我们已经将这01跟02做了一次的组合，因此在组合还没有完成之前，我们把03的这个零件也纳入。这个时候按组合图放置，然后选择03三角板。OK， 03的三角板好像不是这个，那我选错了，选到02，哎，选错了，我们用不着去把它删除掉，我们用替用来选择元件，这边有一个叫全面取代，按下去，然后选择我们刚刚放置物件的位置，一般好，选择这个块三角板，让它进来。它会有一个对话框，上面写着“原件族群应保留先前放置的关系”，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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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按确定。是。我们刚刚是一开始选择是全部取代，我这边选错了，我先按一下取消。再一次原件，选择取代就好。为什么不要求选择全部取代？因为刚刚2号线已经先装好了，跟1号线配合了。如果说我们要选择全部取代的话，它就变成原本安装的2号线变成三角板，所以跟1号线之间的组装配合的条件就会跟着不一样。所以我们只要单一个取代就可以了。好，按开启。好，那就是原本的2号键不会被跟动，3号键进来了，这是一个方式。往度回去，哦，就是刚刚开始我讲不用删掉，或是再昂度一次，让它踢出去，然后我们放置的时候，将选择3号键让它进来，这样子也可以。好 ，OK， 好，来，我们现在组装。我们现在将这个3号线的右侧的平面打开，打开了哈，然后我们开始组装。这个时候并列完，然后呢，再来平面对平面，好，再来另外一个平面对平面。好，将这个平面和平面都对完了以后，我们发现了一件事，什么事嘞？有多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原本我们这个地方设定的是80，那我直接将它做一个呈现好了。用标注的方式让它呈现出来。我们原本这个底边我们就选择80，然后呢，它出现一个落差，我必须把这个地方给缩短，把这里给缩短。那我们要知道说这里和这一个面这条线跟这里到底差多少？差了12 mm 的断差。于是乎，我们用80减掉12，得到了什么结果？等到我们这个端80减掉12之后，我大概有68要把它消除掉。可是呢，有一个问题也就来了，80减掉12， 68，什么问题？我刚刚就讲说，我们要用适当的平铁来处理。我们有没有宽度68的平铁可以使用？我查表，好像65跳过来就75，65跳过来75，没有所谓的68。因此，
因此我们可以把68变成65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要先去改这个三角板，选择草图，将草图调出来。我们可以把这一边的尺寸变成多少？65。因为我们居中的画法在变尺寸的时候很好变，大家很听话，直接就拉进来了，就65。好，那这一边的120要不要变？可变可不变。如果你也很想说，当65的材料没有的时候，我们可以选择宽度100的平铁来使用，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啊。那我们可以把120变成100。那我们这个时候按完成，我现在不选择改变啊，就把它变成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好来，这地方有个闪电，它就是本段更新，更新完了以后，都会看到，好 ，OK。那这个变完了以后呢，因为一开始，因为我们是120直接接在这边，我用标注。所以刚刚所说的120不用变的原因在这里。好，我们再继续，这样子组装完成了以后，你会看到我一个 L 型的脚板就完成了。可是完成了只是目前看到的，因为我们选择的是焊接，所以我们要继续的动作。首先，我们要把这个档案名字先做一个名称好了。好，我们把它变成01破写1号，我就打 L 型讲座。1号，大写。角度的角，3号 L 型夹座，2025-09-14今天。好，它会出现目前所有档案已更新，按全部都是，全部皆是，然后按确定。好，这是我们使用焊接的组合图去做3片零件自己所画的标准零件安装的方式。接下来我们要来做所谓的焊接的动作了。焊接之前，我们可能要先做坡口。坡口就是把这个地方做一个类似倒角的状态，让我们的焊接用的东西的料可以往里面填，也就是说近乎跟实际的状态所制作的方式是一致的。好，首先我们先点熔接，这边有一个叫准备，准备里头我们直接做倒角，倒角因为厚度12，所以我可以做一半的倒角，也就是6，厚度一半，板子的厚度的一半，6 mm。好，如果说你有可能两边要倒角，那我们也可以把它变成4 mm 哦，两边，或者是说5 mm，让它做两边。看你实际的状态，那我们现在选择6 mm 以单边的方式做。好，那我选择这条线做倒角，各位看到第一件事情，它有一个单边已经先做了一次倒角。如果你有要做洗削平面的情况，那就有可能一般在外面做，它就可能就是两边都会做倒角，两边都会做倒角。OK， 然后我现在是选择两边都做倒角，而且打6 mm， 再来。那因为我们里面焊接可以不用做倒角，
可是这个端面，我想要做倒角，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。那我再做一次啊，怕太快。好，倒角6，第一条线选完以后是大边，可是我不想要大边，我要做小边，就是这个三角板的，再选一次，各位看到了吗？两边都有了，但是我想要取消，点这个按 Shift 键，再按一次，长边的倒角就消失了。这时候我们可以按确套用，也就是说只有这一个三角板的顶端有被做到所谓的倒角。好，我们再继续做，好，继续做。那我们来做什么呢？一般焊接的时候，是三角板在外面业界有的做法。第一个就是现在这呈直角的状态，第二个是他做这个三角板的时候，他这个地方会做一个斜角。那做这个斜角做什么？准备要闪焊道的。那我这边我不做，就按现在图面的来走试试看。好，我现在按返回。我们这个时候选择熔接，啊，选择熔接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来做填角了，填角焊。那我选择这个面跟为第一面，第二面呢选择这个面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10mm可能没有，那我们把这10mm改小一点，6mm有没有？有了，有看到了吧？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逐次的往上加，因为刚刚10没有嘛，那我们把它改成9，9有没有？也没有，8有，8.5没有，8.4好，8.4、8.84，依时为止它都有呈现被填角的状态。如果8.5就断然没有了 ，OK， 那就是等于8.484、8.484或8.48都可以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按套用，好，避开。我现在这边要讲一件事情，可能要注意一下，就是这个颜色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熔接的时候，在 iProperty 里头有一个叫做实体的，其实它现在这个是以铝的6061的焊条来焊的。那我们现在要选择，因为是钢材软钢，那我们现在就要把它变成钢，或是写碳钢也可以，我们选择碳钢好了，按套用。那这里呢就变成碳钢的颜色，好，看到了哦 ，OK。那好，我们要继续，继续焊接，再来就是继续焊接，我们选择焊接，然后填角。因为刚刚的我们有把一些数据改成8.84，那我们继续来看这里，选择这个面为1，然后再选择这个面为2，我们按右侧视图来看，8.84并不能太大了，并无法完成。于是我把这个数字改成5，看看有没有？有，改成6也有，改成7没有，6.2没有，1没有，0才可以。OK， 第一次的填角焊大概就是6.0，可是它并没有完成，因为它还有，所以我们继续填角。然后呢，我们将这个尺寸改成3.0，也没有。